先把李师娘他们给我压下去。是，走。阿弥陀佛！糟糕，我全部的精神都注意到圣剑门和李师娘等人了，怎么没有想到翠林宫的人也敢夜闯武当？ 盯着他们的门下，怎么没传回消息？听贺道长，翠林宫擅闯武当，还请道长原谅。哼，不敢。各位，深夜莅临武当，听到竟然没有听见守夜弟子的通报。 莫非是各位已经将本派守夜弟子给杀了？没有，本公主只不过请他们暂时休息一下。哼，难道说你们翠林宫眼中就没有武当吗？道长，翠林宫请贵派弟子传报，可是贵派弟子不肯答应。 所以才不得不冒昧闯进武当。一派胡言！冷如烟，看在翠林宫和武当过去没有什么过节的份上，今夜我暂时放过你们，请下山吧。哼，下山，没那么容易。嗯，请。 你倒现在还执迷不悟，指控你已经是少林的逆徒，而且被江湖上已视为人人可以诛杀的叛徒。我不认识你，不过今夜我要处置几个圣剑门擅闯本派的败类，所以改日再跟你算账。 本派弟子，站开，请他们下山。师娘，一切均在意料之中，我们可以走了。好吧，清鹤，你死有余辜，何必连累师门的？你看。 长春子能够出来，难道他已经被人解了毒性？武当派的各位道长听着，贵派的全真妻子已经中了清鹤的暗算，清鹤现在是武都门的奸细。吴良夫，你不要血口喷人！ 清鹤，贵为武当一派的掌门，从来都被武林所敬仰，怎么可能沦为武都门的奸细？哼！至于本派长老常春子，那是被一个叫山福的姑娘暗害的。你们，胡说！ 本门的弟子听着，开！本派长老常春子被人劫持，今
救长老。是。哼，狡猾的东西。嗯，全真妻子已经成了废人，我们走吧。什么？今夜在关内是无法留住他们，这怎么办？好，公公来了就好办。武当门下听着，咋的？大家一起在解剑石畔合力诛杀结识本派长老的人。是是是。太监公公，不要客气。事情怎么样？本当一切如公公所料，我们暗中将人抓走，交个清贺。现在又起了什么变化？属下兄弟三人不是秦康、唐飞的弟手，所以全真妻子给救走了。果然不出本座所料，这七个老废物落在他们的手中也好。公公，普天之下只有老门主能够解化骨毒粉之毒，李世良把他们救走，那反而给他们增加了一个毒害武当全真妻子的罪名，将来在武林之中传扬出去，那圣剑门就更难做事。公公，现在李世良已经被擒了，何苦不就现在杀了他呢？八天哪，你在江湖上也成名几十年，难道你还看不出来他们用的是苦肉计？就凭你们几个跟清河的心腹就能够捉得住他们吗？啊，这个残简姑姑怎么样？智空跟翠宁宫的人进了关之后有什么变化？圣剑门趁乱了，假扮道士混进了道观，李世良他们现在已经离开道观了。八天，在，你瞧本座猜得不错啊，公公高明。属下已经传警给清鹤了。好，那么今天晚上我们就会合五党之力，就在这解剑池畔跟圣剑门周旋一次。武当弟子一直不孝跟我们锦衣卫来往，可是这一次，李世良用苦肉计
救了全真妻子，本座正好可以抽粮换冻，让他们武当弟子也感激本座。公公，我们现在是帮助武当跟圣剑门全力一搏，但是不要过了界限去，让武当弟子认为我们尊重武当。是。他们快来了，大家要留神。是。李贤良，吴兴安。雪莲，前狼后虎，我们冲过去。如烟，我们也只好放手一拼了。当然，本座要擒那清命逃犯，武当派不要阻拦。这武当在武林威名不容侮辱，这也是公公知道，所以本派也要除掉这几个扰乱本派的武林败类。圣剑门和翠林宫确实要除掉几个败类，你好大的胆！哼，锦衣卫唬不住翠林宫。卢兴安，本公主还要向你讨回以前的一掌之仇。哈翠玉，你是本座的手下败将，掌底幽魂，你竟敢大言不惭！放肆！要心平气和。武当弟子听着，来，今夜不许放走任何一个人。是。上。放心，是。清河，公公，他们离开武当就是本座的事情，本座尊重你们武当，本座要带人去追。是，走。我们不要再追下去。是，我们不能和锦衣卫冲突，否则的话，就违反了不和官兵相争的祖训。武当弟子，我们自开派以来，从来就没有受过像今天这么大的侮辱，连全真七老都给接走，所以我们要即刻传告江湖，誓灭圣剑门和翠林宫。是。贫僧拜见各位施主。不
请老方丈多行方便。应该的，其他几位施主，贫僧已经安排他们休息了。为防万一，贫僧要亲自到山门警戒，这儿就请智空禅师来招待各位。老方丈，请便吧。各位施主，请坐。这次我们计策本来定得很好，怎么会让心安知道？不行，一定又是子凤。可是我已经委屈他的功力了，他怎么把消息传到五毒门去呢？心儿，你在想什么？我是在想，这次我计划的总算周详，怎么会让五毒门知道？师娘，人家把累赘都交给咱们了。累赘？当然，我们怎么也没有想到全真妻子会变成这个样。唐飞和秦康用尽了内力，也只能使长春子说出那几句话。我刚才去看了看全真妻子中的毒，要比当年华山论剑的时候各派掌门中的毒轻一点，但是化骨毒粉很难救治，长春子经脉闭塞，不容易通过。阿弥陀佛，青鹤真是心狠手辣，此人不除，不单是武当之祸，也是武林之害。海爷，爹，我飞书召你先入武当的时候，你可曾打听到武当是怎么先知道我们会来的？爹，还有一件事情我没有时间跟各位前辈说明。哦，当我接到传书之后，就设法混进武当派，在路上就遇到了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是在武当后山，孩儿想找一根葛藤从山岩攀登而上，因为那儿武当弟子守卫比较疏忽，结果孩儿正想找一条葛藤以便攀登上山崖，孩儿当时大吃一惊，但是挣脱不开。被拖飞到一块大石头旁边，那个人的功力奇高，他似乎对孩儿并没有恶意。这些武当派的信物才轻易地闯进了武当的。哦，会是谁呢？会不会是青鹤的两位师弟当中的一个？大师是说赤鹤，当初他们离奇失踪，听唐飞说他们并不在寒冰穴。把你的玉瓶拿给老衲看看。是。
这是。这会不会是救全真妻子用的？老衲去试试。我陪你去。好。我想，也许不是解药，因为五毒门的解药只有五毒尊者会配制，连心安都不会。也许这个道士有点神志不清吧。天下的事有很多是难以做常理判断，那谁又能保证当年华山之变没有一个人逃出劫数呢？师姐，小弟要走了。小师弟，你又要到哪儿去？师姐，我要去办寒冰穴中前辈吩咐的事。啊，唐飞。你在寒冰穴中听到白鹤道长说过，当年武当派在华山论剑的时候，除了青鹤还有谁？白鹤老前辈说过，武当四鹤都去了，其中青鹤跟四鹤的感情最好。小弟告辞。反正你做什么事情也不会告诉大师姐的。师姐，小弟是遵命行事。我知道。怎么样？阿弥陀佛，果然被老衲猜中了。是化骨毒粉的解药。倒不完全真实，不过全真妻子服下之后，功力虽然没有恢复，他的四肢可以活动，而且发出轻微的声音。啊，我们赶快帮助他解开药力，只要能说话就够了。我想寒月所遇到的那位道士可能是黑鹤，当初可能一起和青鹤被五毒门控制，所以到现在身体瘫痪。但是至于他如何会有了解药，这得慢慢的找机会去探查了。嗯，老衲也是这样想。我们走吧，救全真妻子要紧。是，救全真妻子要紧。休息一下，我已经把他任督二脉打通了，不过不能叫他妄用真力。这是为什么？免得让李师娘看出来他的功力恢复了。最后，晚辈在，你救他来的时候有没有惊动海婆婆？没有，海婆婆去找春秋二童去了，不在望天楼。嗯，那就好，待会儿你再把她送回去。是。不，我不要回去。放，先放。你放心，如果海婆婆看出来你的功力恢复了，也可以运用功力冲开你的穴道。我已经把你的穴道打通了，老门主。不过就有一点不顺的地方，怕让李师娘看出来。我实在不敢回去。子放，你不能不回去。公孙友，你帮帮我的吧！子枫，听老门主的吩咐。
觉得我……三发，王三雅。太重，久而久之就会使子枫变成神志清爽，明白是非。大老夫不是功败垂成。子枫，你知道，你师父李师娘武当之行，老夫已经传令行案。回得来，回不来还成问题呢。那我不是出门了，师父。子枫。他已经渐渐恢复了，我今天就给他再施一次迷魂大法。再施一次迷魂大法。我错。是。子枫，看着我。子枫，你想一想，你的师父待你好吗？之外，还善于控制别人的思想。我海秋风一定要学到。好了，公孙勇，你把他送回望天楼。依老夫的判断，海婆婆全心全意再找春秋二童，我要让别人看见，知道吗？是。
剑，圣母二气就连合在一起。放，把剑给我。等一等，海秋风。他怎么知道我在外面？他难道要对我不利？不会，为了烟霞宫，他也不会对我不利。海秋风，你为什么不进来呢？弟子拜见老门主。子放，你知道魔剑出鞘必须见血吗？慢着，把剑给我，我去斩条蛇。不用。子放，你去刺海秋风一剑。是吗？哼，你太小看我海秋风了。照老门主的吩咐去做。好，好，冯三勇，晚辈子，送他回去。是。走吧。韩秋芳，把这个扶下去。行。南海神龙跟水盈盈已经休息了。是。他答应了没有？等李师娘回来，和老夫一起毁了望天楼。是，答应。那就好。韩秋风，你以后要好好跟着老夫，老夫绝不会亏待你。弟子知道。孙勇从小练成魔剑，我为了将来传他天阙剑法容易，所以才……那弟子就没办法练剑了。不然，你可以练更好的剑，不必用魔剑。用魔剑？魔剑天下无敌。不用魔剑，那我能练成什么剑法呢？你可以用圣剑。可能吗？当然可能。圣剑不适于女子，要不然李师娘自己为什么不用？对。海秋芳，弟子，等我破了圣剑门，得到圣剑，我就交给你。那时候，我的弟子都能称霸武林了。是，老门主说的对，弟子一定要得到圣剑。海秋芳，弟子。李师娘现在去武当救那个
不能作证的全真妻子，老夫已经传令，叫新安一路拦截。7月15，太阴谷武林之月越来越近，老夫一定要毁了望天楼，让他开不成武林大会。如果他开成了，老夫也毁了太阴谷。不过，秋风，武都门不得不要靠烟霞宫的帮助。老门主放心，只要弟子在，烟霞宫一定会帮助武都门的。如果山虎出来作证，南海神龙的为人，你想他还会帮助我吗？这，所以，秋风，你去一趟沙家堡，去老夫了解，能摸清楚望天楼加强机关的，除了白神追，不会有别人。是，弟子立刻就去。我见到山虎，杀了他灭口。是。森森的，怎么才能找到山虎？哎，据老门主说，沙家堡可能暗藏于山腹之内，这里没有道路，怎么才能找到山虎呢？久闻白神锥机关布置天下第一，不能中了埋伏。不行，这个女人不是真的山虎，不能上当。谢了啊！不相信，我非把你抓到。你别白费力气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无论如何也不能叫你把山虎带走。王天斌又要受罚了。我还是不相信，要试试你沙家堡到底有多大的本领。是，你就出来。是不错，可以收下他。尹姑，
师婶，他身手不错，可是他心不好，不能留他。你少插嘴。我，师叔啊，我们沙家堡可不能够出笑话呀。这个人呢，动不动就用海魔刺，他的心呢比那水鬼还黑，不能留他。你不说话不行啊。哎，这个师婶啊，我是忍不住要提醒你。沙家堡现在正缺少人才，我要收留他。我看你得考虑考虑。不用考虑了，我就这么决定。看玉姑，我就这么决定了。深追，你应该帮我收服他呀。这，趁机抓着这个女孩子，就能逼出珊瑚来。用牛毛细雨。好，好派身法。去，哎，是。求求你，这不能让这个祸害精留在沙家堡啊！不用劝我，扶我过去。这看起来，这个沙玉姑对我的印象很好。我看我就将计就计，杀了珊瑚要紧。你是烟霞宫的人吗？不错。烟霞宫素来跟我们沙家堡没有冤仇，我看你倒是个很不错的人才，你愿意留下来吗？你不要不知道好歹。哎，白姑娘，你我怎么了？我哎，这母女是一个模子出来的，看起来沙家堡要完蛋了。我要提防珊瑚被害。前辈既然跟烟霞宫没有仇恨，那就请前辈把在下放了，再把本宫陶杯珊瑚交给我带回去。不，夫人，他已是五毒门的人了。珊瑚，公子，你难道还对卑女？不要谈这些跟沙家无关的事儿。是。我问你，海秋风，你愿不愿意留下来？我们不会把你当外人的。你留下来，我爹会教你机关。说。这个，我海秋风不是背叛师门之辈，这个不能答应。呸！说得好听。王天斌，你要是再啰嗦的话，不要把你关三天，饿你三天了。哎，是婶儿，这个不，我得想办法阻止这件事情，要不，干脆杀了这个海秋风，逃走。你答不答应呢？大前辈一定要留在下在沙家堡，也得先把我给放了。好呗。不行，玉姑小心他有诈。好，你先把海魔刺跟你的兵器交出来，我就放你。是，去拉起铁闸来。是。
秋风，你现在可以答应我留下来吧。海秋风，在老夫的面前，你不需要诡计。沙前辈，我留下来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当然有，我要在7月15李十娘召开武林大会的时候，我要使天下武林向他们讨还血债。天下武林？不错，我们沙家堡需要人才。沙前辈的雄心好大，恐怕没这么容易吧。我看我要考虑考虑。沙家堡一心要收服海秋风，没想到海秋风心怀鬼胎，出其不意刺杀珊瑚，再以白霜作为要挟，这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。结果如何，敬请收看《仗剑千秋》续集。